疫情期间，那么纳税人可以就是说尽量在家报税。中华民国108年度综合所得税申报5月1日登场。财政部长苏建荣第一天上午就来到台北国税局视察报税情况，以及对抗中共肺炎的相关防疫措施。除了服务人员通通戴上口罩、手套，还在前面设置透明隔板，并准备酒精喷雾，也采用入口分流管制，要求民众保持社交距离，让报税人能安心、安全报税。如果真的要到国税局来报税的话，那么能够这个保持适当的距离啊，那么减少到国税局到报税，那么能够用网络申报的啊，就尽量在网络上申报啊，那么避免因为这个所谓的群聚的效应产生的一个风险。为鼓励民众在家报税，财政部还举办网络报税抽奖活动。苏建荣表示，今年所得税申报时间除了延长一个月，今年退税时间也会提前一个月。只要民众在5月31日前申报完毕，6月底就会退回，在疫情期间减轻民众的负担。因为今年疫情的关系，那么收入减少缴税有困难，那么提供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延期跟分期缴税的这个措施。那么延期呢，可以延长一年啊，那分期的话可以分36期，总共3年的时间来申请这个延期分期缴税。苏建荣表示，今年报税税率在20%以下的民众，还有12万的长照特别扣除额可以申报，薪资所得扣除额的部分也多了职业工具服装费用的核实减除额。基本生活费用扣除额调高到175000，让中低所得者都能够受惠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高建荣、黄立峰，台湾台报导。